二战期间，履带式装甲车还是绝对的装甲车主力，它的越野能力和防弹能力是轮式车辆无法相比的。履带式装甲车的造价和使用都很昂贵，诸如苏联等很多国家仍然大量使用轮式车辆，直到冷战时期，苏军仍然装备大量轮式装甲车。对于轮式装甲车，苏军乃至全世界的军队最头疼的就是轮胎的防弹问题。以往的橡胶轮胎没有防弹能力，一枪击穿车子就瘫了，随后就成为活靶子。这几十年来，各国都在研究这个问题，也有丰硕的成果。目前我国的轮式步兵战车也有很多，还很先进。为了解决这个问题，我军主要使用五种方法。第一，自封技术。早在二战，自封技术就有了，今天的技术自然更先进，主要是在轮胎内侧涂抹一层特种胶。1999年，米其林公司推出了优秀的特种胶投入市场，我国的上海某公司很快也掌握这个技术，推出了自己的自封轮胎。第二，支撑技术。传统轮胎一旦中弹，轮胎就瘪了，车辆失去原来的重心，根本无法继续行驶。支撑技术就是通过一些措施保证轮胎煤气还仍然能够行驶。第三，胎圈锁定技术，就是使用特种胶或者金属制成一个轮毂，直接安装在轮圈上，一旦轮胎被射穿以后，通过这个轮毂不让外胎脱落，同时改由轮圈直接受力。第四，填充物技术。这个技术主要是在轮胎内部填充特种材料，这样轮胎承载能力更强，不怕刺扎，更为耐用。实战中，即便轮胎表面出现30%的损伤，轮胎仍然可以正常使用一段时间。目前我国新式的轮式车辆基本都使用过以上技术。我国的很多轮式车辆在试验场可以保持80公里时速行驶1个小时以上，大大超过了国际标准。正常来说，80公里时速和100多公里的行程才足够安全。